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AB 的频道。我这个礼拜呢，刚好全部都是在 work from home， 在家上班。今天刚好下了一整天的雨，所以呢，我在想，做点火锅来吃。但是我下午2点的时候，我刚好去打了一支 booster， 就是第3针的疫苗，所以就不能吃太热的。所以我想来想去，我觉得椰子鸡很好。我叫我家阿姨去买了一些椰子啊、鸡肉回来，应该是很简单。之前有做过一次，我们现在开始做椰子鸡吧。看我家冰箱贴的招财进宝，我老公就觉得说这个招财进宝实在是有点太突兀了，所以我就想了一个办法。这些东西 sticker 是小茹的，我家宝宝学校给的，然后我又买了这些放在这里，对，这样子看没这么突兀了吧？这个我今天买了一个这个白菜，我觉得很好的。这个小白的特别小，你看跟我的手差不多大。这个菇算了吧。我又买了黑木耳一包一包的，这个应该是阿姨帮我切好的肉啊，阿姨已经帮我切好了鸡肉，好吧。关好菜篮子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椰子鸡火锅的食材呢都在这里了。3个椰子好像有点多哈，我觉得2个就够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已经泡发好的海带、金针菇、黑木耳，还有有机小白菜。哦，对了，还有豆腐。我们先把鸡肉煮一下。冷水下鸡肉吧，先把鸡肉过一遍水，先倒进去。好嘞，鸡肉，这个盘要好好洗一下。看哇，好多泡泡，把泡泡撩掉。这我们家这个椰子鸡，我们家小茹也可以。我们现在可以把鸡肉给捞起来，关掉，把鸡肉捞起来。哇，好多鸡！切。哦，可以了。先倒些水吧。可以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把这些配菜给准备一下，在煮的时候。看今天买了这个 organic 的白菜，今天我买了这个 organic 的小白菜，这么小，真的吗？它是我在想它是不是里面那个心啊，这么小，还是外面坏了然后卖给我们这么小？我看这么可爱，刚好我们可以吃一顿，哎，还蛮好，就买这个。那我们开始准备吧。
这个蘸料应该是很好吃。妹妹就不需要了。好，这上。10分钟了，那我们把现在锅里的放去火锅的锅里面，来吧。吃饭啦！吃饭时间到，我要先做好。拿起筷子往上，口水要擦掉。我要吃肉肉，我要长高高。一口肉来一口饭，宝宝身体好。哦，妹妹，妈咪先尝一下。Mommy, what this? What happened? The sauce? The sauce is from the steamed 时 meatball. 间到，我要先做好。 Let me taste first, okay? 往上，口水要擦掉。现在这是说 swimming pool. 我要长高高。 Wow, it's so nice 肉来 and 一 sweet. 口饭，宝宝身体好。 Baby， 我刚刚看那个 Vacation 那个电影已经没有了，我看完了是吗？他的牺牲已经完了是吗？他刚刚不是说一个 message 说 You want to continue？ 哦。嗯